万梓良已经淡出公众视线很长一段时间了，但时不时会有关于他的演技、霸气这类的视频、文章，我都很想做一期万梓良的专题，但总觉得写他要做好功课，找到感觉。前几天有朋友在后台也呼吁我写下万梓歌，刚好找到感觉了。来吧，1957年又活在一家九口，生活困难，于是把其中一个婴孩给予汪姓夫妇领养，遂将这孩子改姓万。从此这孩子跟着养父母长大，居住于香港新界，名为万梓良。19岁的万梓良就考入了亚视前身的另一个电视台艺人训练班，他是香港少数几个没有跑过龙套的演员。毕业后的万梓良第一部电视剧就当了主要角色，即《三少爷的剑》当中的谢晓峰。万梓良的演艺事业当年是很顺的，在力的支持，几部戏奠定了其一个地位。80年代转投 TVB 之时，更是接连出了很多好剧。当时 TVB 要拍大制作，拍庆剧，必要演员就是万梓良。有了万梓良，海报上就能打出大卡司的字样，成吉思汗、刘蒙大亨，他来自江湖大家族，巨人，这样一部部 TVB 巨制都由万梓良来扛大旗。当然我觉得写万梓良就说他是当年 TVB 绝对一哥并不恰当，那个时候还有包括黄日华在内的五虎将，后来稍微晚点的温兆伦也是 TVB 的台柱，万梓良属于那时候的一哥行列。但下面这么说应该大家能删主持大局，他的态度是不想去，一种我要享福不理江湖事的感觉。咱都知道这种人物一般都要请个几次，有了台阶下才会出来的。即使如此，这个蒋天养不管什么场合都能给人一种舒服的感觉，和红星众人去看泰拳比赛那场戏，霸气和魄力出来了。场下和众人谈笑风生，拳赛结果如他预期，那庆祝的方式气魄十足。而后面还通过教导陈浩南的那句真言，配上动作眼神，传出了霸气。记住成功三要素，钱钱钱，最经典的莫过于最后这场红星帮派大会，坐在台上镇住场子，而且那种气势是轻松自如，游刃有余，叼着雪茄看似闲情信步般的听着山鸡和恐龙的辩论，结束后就这样一个手势呼吁大家投票，东星耀阳阴谋败露，蒋天养能立马想出让人觉得公平的对策，思维转得很快，完后黑也是一套一套。北老李怕他和耀阳勾结的事情败露，先杀了耀阳灭口，欲脱罪。这个事情蒋天养心里明白着，于是蒋天养先是对北老李表示感谢，然后出了一招奇兵，我们红星上上下下都是奉公守法的好市民，在刚刚大家的的确确都看到了一起凶杀案呢，在座各位却是实实在在看到一宗杀人命案啊，凶手是谁大家都看到了，一定要尽到好市民的责任啊。轻松一句话处理了叛徒，还给了社团台阶下，看万梓良的表情和肢体传达的多么到位。这一场更厉害，旺角塔门里面，万梓良从嚣张变脸成烟弹，英雄好汉中万梓良从阴险变脸为狠度，而这个蒋天阳这次变脸则是从轻松自若一下子转变成霸气，那个表演把握的实在到位，霸气的喊出即刻给我滚，后面还不忘加上彩蛋，男子骂了一句扑你阿姆，自此这个角色完全被万梓歌演活了，甚至红星大佬的形象也被万梓歌演成了古惑仔系列中的一个亮点。如今的万梓良已60岁，我看到很多的报道，其中有一部分标题包含了晚年潦倒、落魄走学这类字眼，这块我就不聊了，毕竟这些也只是大家看到的表象，是不是真的潦倒落魄又不认识万梓歌，何以出此论断来消费他。现在的万梓歌只是老了，但出影坛却没有离开，但这么多年来江湖还一直流传着他的传说，认同吧。
同期的这些 TVB 一哥里面，万梓良是最具有大哥气质的。当年有一部《流氓大亨》在大陆挺火的，在剧中万梓良演绎了人物一路的转变，从警察到大亨，从下层社会到上层社会人物。应该是从那时候起，大陆观众更多的认识了万梓良。另外我记得小时候有一些从电视剧中衍生的花名，是大家茶余饭后的料，比如爱灿、阿辉、阿福这些的。有一段时间在我心中，万梓良就和阿昌这个名字画上了等号。另一部《他来自江湖》，万梓良也是扮演大哥，这个洗心革面要过新生活的前黑帮成员，在戏中处处照顾着他身边的人，包括小弟周星驰。我印象中有这么一个场景，一个小妹妹在楼梯口哭，万梓良经过看到了，和蔼地坐到她身旁，安慰及关心这个素不相识的小妹妹。那反而就是一个很罩得住的大哥哥。另一部《巨人》还是这样的大哥吧，初入公司高层，他兴致勃勃，眉飞色舞地在会议上谈论自己的想法，结果那个想法当场被打击，好像连计划书也被撕破。但后来了一步步努力，也终于坐上了能够服众的领导位置。片中他一直在照顾着自己的小弟张卫健，在张卫健把他赶出公司的时候，他很淡然地走了，再要求张卫健给他一笔钱。后来张卫健被暗害，落魄潦倒街头之时，万梓良又出现了。我印象中他说了一句，当年你给我的那笔钱我拿去投资了，来我们一起东山再起。当时在生活中，万梓良也是这种大哥范，大家很熟悉的梗就是万梓良提携周星驰了。当年万梓良将周星驰推荐给李修贤，出演了《霹雳先锋》。在他来自江湖中，万梓良也带着周星驰一起闯荡。多年后万梓良走下坡路了，周星驰的《喜剧之王》中吴孟达的那个角色，原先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万梓良。只是据说那次因为周星驰改了拍摄时间，忘了通知万梓良，结果让万梓哥空等了好几个小时，万梓良一怒之下不演了。其实反过来想想，吴孟达和周星驰的合作中，吴孟达很少演这种嚣张跋扈的角色，这个角色说是为万梓良度身定做也不为过，至少更适合万梓良。虽然万梓哥后来没有演出，但是在《喜剧之王》片尾周星驰打出来的明星名单里面，第一个也是万梓良。万梓良在无限的时候还有一件当年轰动的事件，那一次万梓良为了争取拍剧的场期，穿上一身睡衣带头示威抗议，还对着工地念文天祥的正气歌。他的理由是公司给的场期太紧，演员们日拍夜拍都没得休息，没排完又没得补贴，这是个大问题。后来在大时代中放下穿上睡衣抗议的情节，据说就是影射当年这一事件。那时候的万梓良很红，天佑回忆起和万梓良的第一次合作，就是那部让万梓良得了金马影帝的《大哥大》。时说当时看他就真的是在看偶像那般，因为这部戏万梓良和田优戏外结缘了，后来两人有了四年的婚姻。当时万梓良红火的程度，通过这场婚礼就可以知道。两人的婚礼 TVB 大肆庆祝，甚至还全程直播，节目叫五彩缤纷喜迎亲。这次直播好牛，邵逸夫亲自主持婚礼，一众艺人出席，周星驰做伴郎。后来的田优回忆这段的时候说，感觉像在作秀。但田优还说道，当时万梓良觉得邀请的人太多，找不到合适的地方，索性就在 TVB 的摄影棚里面摆桌。这场婚姻最后也是因为两人聚少离多，性格不合而分手，并没有外面说的那些什么阴暗的论调。大哥不是白当的，万梓良和田优结婚完全不介意女方已有过一段婚姻，并有一个女儿。婚礼那天万梓良当众说道，我们和田优就不要孩子了，你的女儿就是我的女儿，从此往后我们三个人一条命。也不知道是不是做了台湾女婿的原因，
万梓良后来还去出了闽南语唱片，风格也是大哥般的，很有江湖气。比如那张感情用珍珠们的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好角色，里面几句词是朋友一大堆，酒摊是为了吃不完，行到驼背走到哪里，龙都骂出风头而翻唱的干一杯，则是朋友来干一杯干一杯，熊熊来饮乎一麻是麻是，第二饮的意思是狠狠的都喝到麻了为止。万梓良演戏很认真投入，这是众所皆知的投入的程度，就连周星驰后来也在喜剧之王中致敬，就是那条老长老长的鼻涕，据说灵感就是受启发于当年万梓良演刘蒙大亨之时，对着昏迷的郑玉玲流着口水鼻涕演足七分钟戏，还大叫苍天啊，不是原台词，这个经典场景如下图。而万梓良虽然不属于刘德华那类帅哥，但是扮相古今皆宜，发哥不适合古装扮相，所以演过令狐冲的发哥也很少接古装剧，但是万梓良却是时装古装都玩了转，时装的有上面所述，古装的则由皇帝用正乾隆大内群英，有漫画人物火云邪神如来神掌，有一代宗师张三丰太极张三丰，有大侠陆小凤，陆小凤之凤舞九天，不仅扮相以古以今，万梓良的戏路也很广，金马影帝五次金马奖男主角提名，一次金像奖男主角提名，足证演技，他既可以演大哥，也可以演文弱书生，像胭脂扣中这个热心又斯文的报纸记者形象，就把大哥赞收得很犟，也可以演贪生怕死但关键时刻又靠得住的角色，比如《神港奇兵二》里面这个卧底，出于徐锦江则是摆出一副大哥范，但是万梓良演的这款大哥范又分分钟透露出这个大哥是个纸老虎，果然于是罩不住了，看这个嘴巴被塞住了，镜头只拍上半身，万梓良还能演戏，再后来反而心理上认了徐锦江做大哥，和徐锦江惺惺相惜，还有演逗逼之徒款，虽然赌神大战拉斯维加斯不好看，但是万梓良那个逗逼的 boss 实在是很抢眼，一开始出狱刘德华陈百祥左拥右抱的万梓良直接被陈百祥给克了，在赌场这场戏是个装逼的大哥逗逼的发飙，而大哥的风范被消掉后只剩下一句无力的天地有正气，喜感十足。最好笑的是这句今晚做 AI 晚不晚，不晚不晚好好玩，配合开始时候的那个眼神以及肢体动作，那时候这句五音不全的唱词在我们班级里面疯传了一阵。在电影方面，万梓良甚至塑造过多个反派角色，就连发哥刘德华他们没有演过反派，无间道中的刘建敏严格来说不算反派吧，而且厉害的是万梓良的反派全部不重量的，来两个您看看，旺角卡门张学友在里面说了那么多表情包，固然是演技好，但有一点是和他对戏较多的万梓良戏出的好才能产生那样的化学效应，来这款走路嚣张的样子别的爱面子的张学友屌火又下不来台，在扫了张学友的当之时，万梓良故意把张学友推给警察，然后还不忘消遣，你怕啥啊，又不是卖白粉卖鱼蛋而已啊，那样子真是够贱嚣张的样子。还有这款这之后咱马上对比他的窝囊香，窝囊香来了，张学友成了死士，光脚不怕穿鞋的，这时候来找万梓良麻烦，万梓良就蔫了，这个蔫了的过程万梓良就把握得很好，慢慢推进，先是张学友入座捣乱，这时候的万梓良还嚣张地说无所谓啦，让他威一下，反正他明天死了我做点好事，可明显张学友就是来捣乱的，先喷饮料到万梓良脸上，接着把麻将丢万梓良脸上招呼，最后更把整杯饮料泼过去，其实这个时候万梓良明显怕了，不过还是硬撑着忍不住了才发飙。看看这一段万梓良和张学友的对手戏，
各贡献了不少可作为表情包的素材。这场泼饮料的戏，张学友又说出了那句“屎屎啦你”。再进一层，张学友得寸进尺了，两人动起手来，学友哥搞出手枪，直接抵着王自良的脖子。看看这个表情包，这场戏的结尾，张学友扔了一些钱在地上，让万子良捡起来，还要让他说声多谢乌云哥，看看万子良怎么接戏的。在一众小弟面前，万子良颜面尽失，张学友为了后者扬长而去，但安全以后，万子良还要在小弟面前冲大哥，无力的说出他给钱我，难道我不拿吗？对于这个要应承又尴尬的时刻，万子良是这么演的，小弟也扬长而去。万子良，喂喂喂，你们不是这么对大哥的吧？另外万子良一个反派角色和旺角卡门中这个角色的性格类似，嚣张跋扈加阴险，但这个角色做的坏事更多，也更为心狠手辣，江湖情英雄好汉两部曲中的阿勇，那张被誉为万子良输大背头也不输这乱发的照片就出自这套电影。这个角色自私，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先看看开场时候，万子良还没有出来混，在赌场被人打之时的素人形象，可一上位整个人马上变了。介绍谭咏麟给周润发，但谭咏麟紧张没表现好，他第一个想法不是去安慰谭，而是骂他丢了自己的脸，一转身拍马屁似的追上周润发，那无耻的嘴脸也能通过这个跑步动作来表达。这样一个阴险小人，墙头草两边倒，他的世界只有他自己，在他的眼里一切问题都是别人造成的，一朝得势就睚眦必报。在背叛周润发后野心膨胀，连自己的老大也杀。看看这个万子良杀人的表演，镜头全部给了他，而他也交足了火，够狠的。跟周润发在酒吧和谈这场戏，周润发约他出来谈和，他以为周润发怕了他，酒桌上不给发哥台阶下。这一段的表演，万子良没有多大的面部表情，却硬得很。而这场戏的后半段，万子良起身指着周润发丢他，这时他的肢体动作幅度较大，但脸部却依然保持着那种阴阴的没有扭曲表情的神态，却嚣张至极。这一段也被很多网友戏称和周润发对戏，万子良也是气场十足，坏事做尽，连父亲都敢下手，这个不忠不义不仁不孝的反派真是被万子良做绝了。对了，英雄好汉的最后有一场戏我觉得还蛮好玩的，是万子良和梅须胡子留着长发的锦江哥的对手戏。这种好玩是跟《神港奇兵二》对比后发现的，在那里面万子良慢慢的扶了锦江哥，两人惺惺相惜，最后更是为了不出卖锦江哥被人爆头。而在英雄好汉中，锦江哥是万子良的马仔，更是在最后大战中，由于锦江哥说错话，万子哥直接枪端起来灭了锦江哥。注意看万子哥的表演，锦江哥在旁边晃啊晃的，还手指着万子哥说出套路的台词，你接着倒地挂了。但万子哥却直接不看他，拿起桌上一杯酒大口闷下去，接着嚣张的端起重机枪继续跟发哥和刘德华干架。这个角色在万子良的塑造下讨人憎到一看就会恨得咬牙切齿，这样的万子良演大哥可以演这样的大反派，也能演一个暖人心的好大哥，还可以演一个极有气魄的大佬。最后这个角色怎么能不提，你们也知道是哪个了吧，蒋天养大佬，出自古惑仔。港真，我觉得万子良的蒋天养比任达华的蒋天生更为成功，任达华的蒋天生大佬让人敬重，但是除此之外却总感觉有种距离感。相比之下，万子良的蒋天养则更多了一份属于他自己的人格魅力，有他在什么场子都镇得住。刚开始陈浩南等人去泰国见他，邀请他出